请掀开经本第六十八面第二行，六十八面第二行，看寄送第十首，众生莫在烦恼海，欲持见着甚可怖。大师哀悯令永离，此话传往所观经。这是变化床天王他的赞颂啊。天王是得观众生无量烦恼菩提悲而证得解脱的。他所观察的就是我们六道众生的现象，而我们处在六道，往往啊，不能够觉察我们自己所处的环境，可以说是完全迷失了。这是一桩很可怕的事情，佛菩萨看出来了，这些天王们看出来了，而我们自己竟然无知，是所谓是麻木不仁。默是沉默的意思，沉坠在烦恼海中啊，还是比喻无量无边啊，无量无边的烦恼，烦恼的现象就是六道三途。是六道三途从哪里来的？从烦恼变现出来的。这一切众生生生世世无量劫来，没有办法脱离生死轮回，就好比沉没在烦恼大海之中一样。无量烦恼里面欲持见着甚可怖啊，欲持是指的思想啊，错误的思想，贪嗔痴慢疑，这个五大类都叫愚痴，从愚痴里面就生出来的。我们想想，这个世间人哪一个没有贪心啊？哪一个不愚痴呢？我们以为众生有贪心正常的现象啊，都认为这是正常的。如果一个人要没有贪心啊，这个人很奇怪啊。
这个人很难相信他了，哪有没有贪心的道理？人人都是这么想，而人人呢，确确实实，绝大多数的人是这个样子，只有很少数的人没有贪心，知足常乐。凡是知足常乐的人，来生若不是人天大富贵，都到天上去享天福去了。这是说他不懂佛法，不知道求生净土，来生的果报不可思议啊。如果有贪心，贪心很猛烈，来生决定堕恶鬼，鬼道里面最苦的那个鬼，到那一道去了。这个事情要不是佛给我们说出来，我们怎么会晓得？若不是佛给我们说出来，我们怎么知道这个事情可怕？还干这些事情啊？因贪嗔痴而造作无量无边的罪业，欺诳众生，诈骗众生，盗窃众生，甚至于杀害众生，造作无量无边的罪业，那个事情就麻烦了。造这些罪业，决定堕地狱啊！所以我们冷静观察这个世界。一切众生所作所为，真的与恶道非常接近，这正是世尊在经上告诉我们一桩事情。他说世间人，人死了之后，来生还能得人身的很少。佛经里面有几个很著名的比喻，一个是沼上土跟大地土的比喻，这是世尊当年在世的时候，在地上抓了一把沙土，然后把这个沙土放下来，手掌打开，沙土都落在地下去了。当然呢，还有一些留在指甲里头，指甲缝里，很少一点点。佛的一举一动啊，都有很深的意思。这学生看到佛这个动作，就请教你老人家这是代表什么意思？他就说了。大地众生设了人身之后啊，不能再得人身，就像我掌上这一把沙土啊，落在地上一样，那个不能得人身。来生还能得人身的，就像我指甲里头还有一点点那个沙土，这是说明啊，人来生再能得人身很稀有，很难得。什么道理？
相宗经论里面告诉我们，众生在六道里面投胎得的这个身形，这个业力叫引业，引导你去投生，叫引业。人道的营业是什么呢？是无戒十善。如果我们这一生当中无戒十善修得很好，都没有亏犯，真正做到了不杀生，不偷盗，在家的同修不邪淫，不妄语，不饮酒，五戒。不是说你受了五戒来生就能得人生，没有那个道理这样说起来非常不公平。为什么呢？没有受五戒的人，实际上这个五条他都没有犯，那难道他不能得人生吗？那哪有这种道理？佛法是平等法了，形式上戒受不受无所谓的，你真正做到了这个五条说起来容易，可是它的内涵一般人很难理解要是讲五戒，每一条两个小时也讲不完呢。你必须真正认识，真正了解，你在日常生活当中起心动念，守住这个原则，绝不违反。必须晓得人生很短暂啊，中年以上的人，四十以上的人，这个感触越来越灵敏了。年轻人感觉比较迟钝，年岁大的人这个感触就很深刻来日无多啊。纵然长寿活到100岁，你回头想想这个100年真的是一弹指而已，想想年轻时候就如同昨天的光景一样，才真正体会到佛在经上讲的人命无常，世间无常，才真正体会到这个意思在这么短促的时间里面，何必要造罪业？前几天有个同学送了我一张影印的传单给我看，从中国大陆传出来，听说好几家报纸都看出来了，说出民国初年中国有几个大人物，李鸿章、袁世凯一共举了6个人，都是当时非常显赫的大人物这个报纸上登的，现在这个6个人呢，已经变成猪了。
怎么知道呢？猪说，猪身上啊有它的名字。啊，这个我想你们影印出来放大，明天贴在那个外头让大家看看。它为什么会变成猪呢？愚痴啊，自以为聪明呢，不行啊，没有真实的智慧啊。什么叫智慧？这一生当中，自己纵然生活再困苦，也不取非义之财。这个人聪明。啊，决定不干，不干呢这个杀生的事情，偷盗的事情，啊，欺骗一切众生的事情，决定不干了。我们这一生苦，时间短促，咬紧牙根忍过去，来生得大福报。这个才叫有智慧的人啊。如果净干一些损人利己，损害社会，损害国家，图自己一时的富贵，没有不堕恶道的。所以你想想这个事情怎么不可怕呢？堕到三恶道容易，除三恶道很难。前清末年呢，我们也看到书上有记载，曹操也变成猪身了。那是杀猪的时候。这猪杀了。毛挂干净了，发现呢身上有曹操两个字，而曹操是六世诸身，这说明那一只猪是曹操第六次变诸身，还不知道要变多少次啊。堕畜生身呢，很不容易离开畜生的畜生道啊！为什么这么愚痴？为什么干这些傻事情？为什么不用你短短这个时间，多做一点利益众生的事情？这个真的在是一念之间呢、我没有能力利益众生。我没有钱财利益众生，我还有这个身体，我还有劳力，我还有一张口啊，我用我的口劝导一些众生断恶修善，我这个身诸恶莫作，众善奉行呢，做一个样子给人看，这都是利益众生啊。利益众生的事情不一定要权势啊，不一定要花钱啊，没有钱也能做到圆满功德。问题是你肯不肯去做，你懂不懂怎样做？听经闻法，大多数人能得离，能觉悟啊，但是还有少数。
听十几年经，听一辈子经，还干一些破戒的事情。你提到经教，他也懂啊，他也能言善道。为什么他做不到呢？恶习气太重，对，烦恼习气太重啊。俗话所谓的“看得破，忍不过”，他没法子，他忍不过，他还是要犯罪，还是要破戒，还是要搞自私自利，去这个欺骗别人，啊，干一些损人利己的事情，啊，损人利己，利是暂时的小利，啊，实在讲呢，害自己啊。将来三途卧道去了啊！哪里是利己？佛法讲利益，经上说得很清楚啊。现前得利益，来生不得利益，这个不是利，这不是好事情啊！可见的佛法很重视来生的。为什么呢？来生时间长，这一生时间短。如果来生能得利益，后生也得利益，这大善啊，大福啊。如果你这一生能够得利益，来生能得利益，后生也能得利益，你这个利益是圆满的。有没有人修得呢？有。你只要留意，仔细去观察，确实是有。人家怎么修的？先论存心，心地真诚，真诚是绝不欺骗一切众生，诚实绝不说一句妄语，自己做错了敢承认，绝不掩饰，我知道错了，我能够改过，能够自新呐，这就是修行人呐。哪一个人没有过失呢？所谓是人非圣贤，孰能无过？过而能改，善莫大焉。能改过自新的人，在佛教里面就是菩萨，在我们世间就是圣贤人。唯有愚痴烦恼习气重的人，做错事情不肯承认，不知道悔改，而且还把故事推给别人，那这个叫罪上加罪。这种根性的人在佛经里面称为一禅体，一禅体是梵语，意思就是断了善根的人，他的善根断了，他不能回头，即使诸佛如来天天教诲他，他也回不了头。世间确实有这种人，愚痴可怕了，
见诸用于痴代表烦恼啊，代表的是见这个思惑啊。我们讲见思烦恼，愚痴代表思惑烦恼，见着是代表见惑的烦恼，身见、边见、见取见、戒取见、邪见啊，有这个意思啊。也可以引申呢，无著过失，因为它有个“着”的意思在，可以能够说五浊，五浊是属于果报了，果报从哪来的？都是从愚痴来的，非常可怕了。众生坠落在这个当中，很难出头。佛菩萨虽然慈悲，怜悯众生，不舍众生，时时刻刻教导众生出离苦海，奈何众生不能舍弃爱见啊！这个爱就是贪的，爱贪的，见就是错误的见解。错误见解里面最严重的身见，一切都为这个身享受而造作罪业，最明显的口业，口不但是乱说话了，口还贪美味，为了三寸之舌，你肠胃就是舌头啊，到喉咙以下就没有味道了，为了三寸舌，你想想看，你这一生当中杀害多少众生，佛经上说得好啊，你吃他半斤，你来生要还他八两，你这一生吃多少众生肉，你将来生生世世必定要偿还啊。你要想到将来要偿还，这现在就不敢了。因缘果报丝毫不爽啊，欠命的还命啊，欠钱的还债啊。佛给我们讲得很清楚啊，在这个世界谁都占不了别人的便宜，没这个道理。谁也不会吃亏，这个才是因果的定律，
因果的正义，我们看到许多修行人生活过得是非常清苦，那是真有智慧，真有福报，一生当中没有伤害任何一个众生，身心清净啊，戒心具足啊。若不往生，来生的大富大贵多半都是升天享天福啊，人间的福报太小了，多半是升天。所以我们读这一首偈，真正是在念诵之下毛骨悚然啊！想想我们先前就是这个样子啊，就在这个境界之中，菩萨两句话说尽了。大师哀鸣利永离，大师是我们对佛陀的尊称，只有佛才称大师。这在佛门里面一些称谓的常识，前面都曾经跟诸位报告过，但是我们道场天天都有新来的同学，前面没听到，不能不略说说，前面细说这个地方就不能够再详细说。你看我们称菩萨，我们称观世音菩萨、文殊菩萨、普贤菩萨啊、地藏菩萨，这个在佛门当中大菩萨了，众所尊敬的，我们对他称大师，没有称大师啊。观音大士菩萨称大士，称开士，称正士，都是对菩萨的敬称。如果称他做大师，你们想想那是什么味道啊？我不必说，你也就能体会到了。你是个平常老百姓，我跟你见面了，向你行三鞠躬礼，称你总统先生你好，这是什么话？诸位必须要晓得，现在有许许多多出家人了，自己封自己做大师啊！就好比是你是个平常人，见到你的时候称你总统先生一样啊！他居然敢当啊！这个称呼叫僭越，过分了。不可以的，你看看在中国历史上，翻经的法师还得了吗？三藏法师没有称大师的，
三藏法师，表示他通达三藏。啊，帝王的老师称国师。经论里面专修一部的，啊，学教的一般称法师，参禅的称禅师，啊，持戒的称律师，啊，研究论典的人称论师，谁敢称大师？不过在中国呢，也有称大师的，那是什么呢？死了以后后人尊称他的，没有说活在世上啊还被人称大师的，没有过，没听说过。啊，你看我们今天称净土宗的印光大师，是他老人家走了以后才称大师啊。你们看看，早年啊，民国初年。那个时候印的文钞，印光法师文钞，啊，印光大师往生之后他不在了，我们称印光大师文钞，他也没有办法找我们了，这是我们对他一番敬意啊。这个敬意不是随便可以加的，啊，在佛门有个规矩，只有净土宗的祖师可以称大师，这是公认的，若非净土宗的祖师都不能称大师，那称大师都有问题。为什么呢？大师是佛啊，你度化众生的方法，度化众生的效果跟诸佛如来没有两样，才可以成为大师。啊，那净土宗用的是用阿弥陀经，用支持佛号，这个真的，跟一切诸佛菩萨度众生没有两样。啊，一切诸佛度众生呢，都是用净土三经，都是用支持名号，啊，都能够令一切众生。在一生当中往生不退成佛，只有他才能成大师。但是净土宗成大师都是在祖师往生之后啊，后人进成，不是随便成的。本经里面称大师是称的毗卢遮那如来，啊，哀悯这些六道众生，啊，哀悯这些愚痴众生，为这些众生现身说法。目的呢，令永离六道轮回。目的在此地啊，是不是能令一切众生都能达到这个目的呢？那要看众生的根性，根熟的众生，这个目的达到了。所以佛不舍弃众生，根性没成熟的，帮助他成熟；没有善根的众生，帮助他种善根。啊，已经有善根的众生，帮助他成熟；已经成熟的众生，帮助他这一生得度。
啊，那么这是经论讲啊，把众生分作这个三类啊。啊，我们自己是属于哪一类的？啊，多半是属于啊根性没成熟的。啊，没成熟帮助我们成熟。用什么方法帮助？最有效的方法是闻法，听经闻法了。所以世尊当年在世讲经说法49年，天天说，天天劝啊。久而久之，他觉悟过来了，绝不是听个几天他就觉悟了，那是上根立智，差不多是什么根熟的众生啊。虽然听得不多啊，他起入了，他觉悟了，回头了啊。可是大多数的众生做不到啊，需要长时间的熏修，慢慢才能觉悟啊。还得要自己克服自己的烦恼，降服自己的习气，你能够把文法的缘呢提早成熟。如果不能够克服自己烦恼习气，在日常生活当中还随顺烦恼习气，那你这一生当中都没有指望。从前李炳南老居士讲，虽有善根，还是随业流转。换一句话说，你来生变恶鬼，变畜生，堕地狱，你还照干。无量界的罪报受完了，你才能再得人生。再得人生，那个时候能不能遇到佛法，靠不住。那遇不到佛法，你的人生必定又造罪业。既造罪业呢，还要入三恶道。这个事实诸位细细去读《地藏菩萨本愿经》，你就明了了。所以这个事情是真的可怕了，不是假的。那么由此可知，我们要想在这一生得度，知道啊，这一生得人生闻佛法，这个机会得来非常不容易。无量界才会碰到一次，我们这一生是居然碰到了，无量界当中才遇到这么一次的。不是，这个机会不是常常有的。开经记上讲啊，百千万劫难遭遇啊，都是给你讲真话。遇到了之后，要不晓得珍惜这个机会，不知道把握这个机会，不知道把自己烦恼习气控制住，我们这个机遇非常短暂，稍纵即逝，机会就过去了。再想遇到这个机会难了，太难太难了。
所以什么叫善根深厚啊？善根深厚的人认识机会啊，抓住机会，决定不能让机会空过，真正发心依教奉行，知道三途苦啊，知道人间苦啊，烦恼苦啊，痛下决心，我们一定要用力啊！怎么个用力法呢？老实念佛，关键的在“老实”两个字。只要你老实，你决定能成就。什么是老实人？不犯戒是老实。立一切妄想分别执着，那个人才叫老实。落实在我们修学上，二六时钟，一天到晚呢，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除了阿弥陀佛之外什么都没有，这个人叫老实。大势至菩萨在楞严会上跟我们讲的方法，都摄六根，净念相继，那就叫老实。这个是老实的标准啊。什么叫都摄六根呢？眼不缘外面的色尘，不是叫你不看，那不看不可能的，睁开眼睛哪有看不到的呢？不缘就是你心里头啊，再不把外面的色相啊牵挂在心里了，一切随缘，随他去了。耳不缘生尘，乃至意不缘法尘，只缘阿弥陀佛。也就是说，你心里头什么牵挂都没有了。什么样的想法看法都没有了，只有这么单单纯纯的一句阿弥陀佛了。这个念呢就叫净念了，你真的清净了，清净念这一句阿弥陀佛，没有不怀疑了，不夹杂了，在净念相续呢，继续不断。工作的时候也不间断，工作照常。所以念佛这个法门好就好在此地，不妨碍工作。日常生活当中任何事情都不妨碍，所以他的功夫能够相续，能够不间断，不想修其他的法门。你的功夫容易间断，念佛的功夫不会间断。口念累的时候心里头念，口不念那还是不间断，所谓是忆佛念佛，忆是心里想佛了，口里头没有念的，那还是属于念佛。所以念佛不一定在口上，你心里头真有叫做念佛。这个世间名闻利养五欲六尘心里头真的没有了，
这叫放下，这才叫个老实啊。我们今天修学功夫不得力，原因在哪里？不老实嘛。不老实是念佛里头夹杂着杂念，夹杂着妄想。实在讲啊，对于宇宙人生真相没搞清楚啊，没有明了啊，所以疑虑重重，这个怀疑障道我们勇猛精进，这个狠心发不出来，菩提心发不出来，是因为你怀疑。你把事实真相没搞清楚，真正搞清楚了，不怀疑了，也不会夹杂了。然后你的生活就跟大方光佛华严相应了，我们真的觉悟，真的明白了，还有这个身体在，身体还留在人间，这个时候这个身体干什么呢？没有明了的时候，这个身是业报身呐，是来受报的。你前生修的善啊，这身来享福的；前生造的恶，这个身是来受罪的。这业报身的，真正明白过来了，觉悟过来了，这个身就不是业报身了变成什么呢？变成智慧身变成愿身呐，愿身就是我们常讲的尘愿再来啊。那智慧身里头没有烦恼了，烦恼断了。从这个时候起，你是转烦恼成菩提，转生死成涅槃，你就过佛菩萨的生活了。佛菩萨的身在这个世间干什么？度众生的。换一句话说，悟了之后啊，就不为自己活了，也不是为自己生活了，为一切众生活的。为一切众生呢生活的。做一个样子给一切众生看呐，身教众生有疑惑到你这儿来请教，来请问你详细给他解答言教，这就是华严会上众多菩萨三轮教化的意思，身与意叫三轮，无疑不是利益一切众生，所以是为众生活着的，不是为自己，自己没有了，自己那个业报结束了。我们都怀疑，我们念佛修净土应当其如这个境界，才不辜负诸佛菩萨，才不辜负
祖师大德，我们才是真正的佛弟子，真正的弥陀弟子。这一生当中永脱轮回，那么这是变化床天王他所观的境界，他看清楚了。这个观呢，就是宗门讲的见性，他见到了。见性就是见到事实真相。那么他从这个地方切入，请掀开经本第68面第4行，我们看最后这首偈：如来恒放大光明，夜夜光中无量佛，个个现化众生事，慈妙音天所入门。这是星宿妙音庄严天王他的赞颂。前面两句就是星宿庄严的大意，如来恒放大光明，前面跟诸位报告过，凡是经上称如来这个名号，都是说的自信，信得其用啊。这一桩事情确实是很难懂，很难体会，但是我们学修学大乘，又不能不懂，又不能呢不去体会。为什么说它很难体会？落在心意识里面就体会不到，这是难处啊。自信一切众生等有啊，这经上常讲的等是说平等，佛有，我们众生也有，有情众生有，无情众生也有，不会说是佛的自信比我们多一点，我们的自信比佛少一点，没这个道理，决定是平等的。不但是平等的，而且是一体的。在什么地方？净虚空遍法界，无处不是啊，无时不是啊。这是如来。这是一心，这是真性，也叫自性，或者叫真如，也有经上讲地业一地，名词
有几十种之多，都是说这一桩事情。那么佛对于一桩事情为什么要说这么多的名相，佛的用意就是教导我们不要执着名相，名相是假的，只要你体会到意思就行了，怎么说都可以，没有一定的说法，佛无有定法可说。总是教我们悟儒的方便法门啊！悟儒的方便门就是一切不执着，你就入进去了。所以用这么多名词，显示一个方便门而已啊！马明菩萨才教导我们。立言说相，我们要不要用言说？要用。立名字相，立心言相。怎么立法呢？即相立相，立即同时是真理啊。相由体无啊，说由念无啊，你就能起如了啊。那么凡夫不能够起如，难在哪里呢？我们妄心随着佛的言说转，随着佛的名相转，我们是被境界转了。佛说的言语，音声的境界，我们被他转了，着相了，着了佛说法的音声，着了佛说法这些名相，我们被他转。我们读这部经，被这部经转了。你看看《六祖坛经》，法达禅师说得很好啊。他念《法华经》3000遍，去见六祖啊。六祖给他开示，他觉悟了。觉悟之后，他说出来了，他过去3000步是被法华转了，现在悟了之后才转法华了。那个法华就是比喻境界，没有悟的时候，你被境界所转；觉悟之后啊，你能转境界。你能转境界就成就了你不能转境界是决定被境界所转，那你的苦就有的受了我们凡夫为什么生活这么苦呢？为什么搞六道轮回呢？为什么要堕三恶道呢？被境界所转。你不晓得事实真相啊！佛讲的这些大道理啊，就是讲的事实真相千经万论，别说佛说法49年了，你看在《华严经》上所讲的，陈说差说。无尽无见说，诸佛如来说法从来没有止息过，六尘都说，我们不懂啊，
我们觉察不出来啊！这是什么？粗心大意，执迷太深，不知道六尘都在说法。所以你要是觉悟了，观察到了，体会到了，你就能契入境界了。然后才恍然大悟，诸佛如来无见说，说的什么呢？无非是性相这么两桩事情而已啊。他悟的，悟的性相的真相；我们迷的，是迷失了性相的真相。但是，觉迷，果报上的差别太大太大了。觉悟的人，过的是一真法界的生活。迷的人呢，是搞六道三途啊，苦不堪言啊。迷雾果报啊，就是苦乐啊，不可思议啊，没有法子来叙述啊。所以佛法的教学啊，修学。关键枢纽都是在帮助众生觉悟，绝非即问之学。你记得多听得多有什么用处？没用啊，要觉悟才有用，也就是一定要把事实真相搞清楚、搞明白了，才有用处。搞清楚、搞明白，决定不是听别人说的。听别人说的，不是你自己亲证的境界，没用处啊。这是佛法跟世法不一样的地方。世法你可以广学多闻。你可以记得很多，你可以学习的很多。佛法不如是啊。佛法一定要开悟。一定要破愚痴。要破烦恼，所以即问之学不能破愚痴，不能破烦恼。换一句话说，你可以应付世间法，你没有办法处理世间，你决定做不到。佛法终极的目标啊，是叫我们出离世间啊。所以你要懂得“如来”两个字的含义啊，横放大光明啊，一点都没错啊。如来是我们的自信啊，是我们的本性。永远在放光，无量的光明，无量的寿命，夜夜光中无量佛。前面如来是能放，无量佛是所性，
如来是我们自性的性体，光明是作用，无量佛是现象，要用我们今体大方广三个字来说，如来是大的意思，大光明是广的意思，无量佛是方的意思，方是讲相啊，现象啊，一一光中无量佛，哪些是无量佛呢？我们一看到这个名相，立刻起了分别执着，依照这个名词就打妄想，你就永远不结如来真实意，因为我们看到佛这个字，一定就马上就想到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就想到这个样子。这个想法对不对呢？不能说不对，也不能说全对。为什么呢？佛有能力现无量无边身，所现一切身相都是佛相啊。我们试问普门品里面讲观世音菩萨三十二应，我们就是代代版版照经上这个意思去讲，那三十二种身相是不是都是观音菩萨呢？我们承认不承认他都是观音菩萨呢？都是嘛。由此可知，此地无量佛了。凡是自性光芒变现出一切物相，就是无量佛。再跟诸位说，包括我们自己这个身体也在这个无量佛当中我们是一一光中无量佛身的一个身千真万确的事实而是我们自己迷惑了，不晓得是如来大光明当中现的一尊佛像，不知道这迷了，迷了就造罪业搞轮回，你说冤不冤枉呢？这就给你说明了，佛眼睛看一切众生皆是诸佛，就这么回事情吧。你们想想，尽虚空遍法界，无量无边刹土一真庄严，哪一样东西不是自信大光明中变现之物呢？如果不是，华严经上讲的总纲领总原则，唯心所系，这句话那讲不通啊。这个两句偈就是说的唯心所现啊。第三句就是讲的唯识所变。你们看看是不是这个意思？
所以从唯心所现呢，那个心就是自性。尽虚空遍法界，情与无情同源种质啊。这个是诸佛如来，就是大彻大悟之后，他见到的事实真相。我在这里是给你们说出来了。从前祖师大德讲经是不说出来。你看看清凉著书不说出来。李长者这个贺论也不说出来。那是大慈大悲也。希望你在经门里头悟入啊。说出来是把你悟门堵塞了，你没有办法开悟了。所以我在讲习当中常常说明，我给你说出来，你们要求证。我把结果说出来，你去证明。如果你不求证，你也会说会说。你是即问之学，不是你自己境界，你得不到受用。如果你要把它证实，你就得受用。那个跟大彻大悟就没有两样了。一定要证得了，是自己的境界，不是别人的境界。字字句句都是设在自分上啊，自家的本分啊。经中常说，大而刹土啊，这是讲大的诸佛刹土啊，小至微尘。都是自性变现之物，心没有大小，所以变现之物也没有大小。所以佛才讲，一毛端，毛汗毛的尖端，能够容纳设方一切诸佛刹土。我们这个毛端没有放大，佛的世界没有缩小，为什么能相容呢？因为心没有大小，心没有生灭，心没有来去。真正会用功的人，要把这些经文常常在经里面，在这个心中啊，反复的念诵啊。不要去想它，只是念诵。为什么呢？一去想它了，你落在意识里头。意识决定想不出它的真相，这是一定道理。所以叫立心意识参啊，叫你参就啊，这个参就是提起疑情。佛是这么说的，这不是我们境界，诸佛如来的境界。常常想着诸佛如来的境界，这样想呢，就把你一切的妄想啊代替了。他的道理在此地啊。
那参究为什么会开悟啊？就是他把我们平常的胡思乱想变成一个想，而且这个还不是想，因为你里头没有想嘛，常常念常常念，不想它，不分别它，不执着它，就是不用心一时啊。可是这个问题常常在，这就叫疑情。小疑则有小悟，大疑就有大悟。这是开悟的一种方法了。如果实在开不了悟呢，老实念佛，往生极乐世界，见了阿弥陀佛，听弥陀说法就会开悟。古人讲嘛，但得见弥陀，何愁不开悟呢？这是个好法子。实在我们根性很劣，入不了境界，开不了悟，找阿弥陀佛去。的确是好办法。那怎么办呢？老实念佛，他什么都不要想了，专想阿弥陀佛，用这么一个办法了。专想阿弥陀是真的用想了，不是像参参是不用想啊，没有想啊。这是说明参禅跟念佛不同的地方在哪里，就在这个地方。念佛是忆佛，念佛是有想，参就没有想，有想就坏了，决定不能开悟。这个是念佛跟参禅基本不同的所在。所以这个两句颂啊，意思非常非常的深广。各个现化众生思，这个就是讲的为色所变了。从这一句看呢，夜夜光中无量佛了，那是觉悟了的佛。众生是迷惑的佛，没有觉悟的。觉悟的佛我们现在的话说，有义务帮助那些不觉悟的佛，这是用我们世间人的言语，诸位好懂啊。我们有义务去帮助他了。如果在佛的境界呢，义务这个念头都没有啊。如果你还说我有义务帮助他，你还是凡夫啊，你还是落在心意识里头啊，你才有个义务啊。义务也没有，那到底是什么呢？这没法子说了。所以经上就讲不可思议嘛，这个经是不可思议境界。勉强说一句，这佛经里说一句，法尔如是。这个法尔的意思，自自然然是这个样子，一丝毫勉强都没有。
一丝毫意思都没有，一丝毫念头都没有，叫发而如是。这个境界就难懂了，也不好说，所以才设作不思议解脱境界。觉悟了的无量佛，这个无量佛里面包括着大小乘的事业，小乘四果四相，大乘在本经里面讲的四十一位法身大士他们像这个星宿一样，散布在虚空当中，无处不现身，无时不现身。众生有感，立刻就有应。个个现化众生时，清凉大师给我们讲这一句里面具足了三轮摄化。此妙音天所入门，那个妙音是口啊，口业放光是意啊，现佛是身啊，身与意念念之中，都是去帮助一切众生。帮助一切众生要有真正的效果，不能说我们只是帮助他，帮助到最后没有结果，那我们就有过失了，决定有结果。所以文里都说现化，化就是结果。众生确确实实它产生了变化。他的思想起了变化，见解起了变化，他在日常生活一切造作起了变化。这个变化就是破迷开悟了。断恶向善，这是教学的成就啊，话是讲成就。所以佛家不讲教学，讲教化，讲教学，没有后头没有一个成就，化呢成就，化凡成圣，化迷成悟啊，这个化是成就，这意思好啊，学了以后啊，就起了变化了。先修妙音庄严天王，在前面他所说的他所得法了，是
放光现佛三轮摄化解脱门，所以他的赞颂与他前面得法完全相应。这一首偈义理很深，也把诸法实相说出来。文字不多，实际上他叙说的21个字，21个字可以说是把一切佛法了都包括进，真正可以说是一法都不漏啊。语言蛮到了基础，所以华严经好啊，字字句句都能帮助众生悟入佛之之境。看看你的缘分在哪里，不一定在哪一句经文哪一首偈颂里头你看我。能不能开悟，最重要的一个因素，你的心清不清净，真不真诚。只要心的真诚清净，就有开悟的希望。也就前面我们讲老实，真正老实啊容易开悟。你心不清净不真诚，那么这个清净真诚不仅仅是说你在这个佛堂听经，你的心地真诚清净，你到念佛堂念佛你的心真诚清净，这个不够啊，必须在日常生活当中处事待人接物，皆是真诚清净，才能悟入。如果把佛堂跟你生活脱节了，成为两桩事情了，你永远不能够入这个境界。你要晓得佛法跟世法，课堂跟生活是一不是二，你才有误入的可能。这个一段就介绍到此地，再看第四段。二禅常行十法，佛此可爱要光明天王得恒受极尽乐，而能降现消灭世间苦。解脱门二禅天也有受位上首啊来表法。第一位可爱要光明天王，天王的名号前面介绍过了，我们完全省略不重复了，我们专门来看
他得的法门，他所得的是恒受极尽乐，而能详尽消灭世间苦。解脱门我们也不讲了。我们世间人以什么为乐呢？所以享受的是五欲之乐。五欲之乐是什么东西呢？是外面来的刺激。实在讲的不好听的话了，就像吸毒一样。吸毒的时候好像很乐，那个毒性消除之后苦就来了，它就发作了，不是真乐。真的乐我们不懂，诸佛菩萨示现在我们现前，我们也不会接受，那有什么乐处吧？所以诸佛菩萨的受用啊，跟我们不相同。清凉大师在此地讲，这个极尽乐有两个意思。第一个是内证真乐，这个不是假的。佛在经论里面常说的有五种，第一种是因，第二种是果，第三种叫苦对除，第四种叫断受，第五种叫无恼害。这个四种我们简单的说，因一定要懂得乐的因啊，苦的因呢不会得乐。什么是乐因？利益众生的因行是乐，修因就快乐啊。世间人所谓的助人为快乐之本，帮助别人我们在修因啊。你看看你那个心情多么安慰啊，看到别人得乐，我们全心全力帮助他，这是乐因啊。后面的乐果啊，佛经上常讲啊，上则为天王啊，你来生后世感的乐果，那么这是从修因果报上来说。如果我们所做的损害别人，自己想占一点便宜，那就错了，那是苦因啊。
纵然我们得一点乐啊，得一点小利益，良心不安。落在哪里？一生不但没有害人的损害人的行为，损害人的念头都没有，这是真正的乐因。一个聪明人，有智慧的人，应当如是学。国中要是得乐，得大富贵，你怎么去想法？如果你完全想这个富贵之乐，那个乐很快就想完，想完了就变成坏苦了。落完了坏苦就现前了，所以你要懂得如何去享受落果，你这个果报与一切众生共享，这个果报永远享受不尽啊。过去帝王那正是过去生中修大福德，他才能得这么大的福报啊。你看看古圣先贤的教诲怎么样教导帝王，与民同乐，那就对了，他就真的会享受了。这个话不仅是对帝王说，对一切有福报的人都应当如是学。有大福德而能够不想大福德，还在修乐因，那才叫真乐。这种人绝不是普通人，普通人做不到啊。这种人必定是大善根之人，再不然就是我们一般讲的再来人呐。再来人是诸佛菩萨示现的，不是凡夫，凡夫做不到啊。有没有呢？有，很少啊，不容易遇到。第三种这个乐事，苦离开了，离苦就是乐。这个道理很深。我们今天有种种享受，你有没有想到，你的享受是用什么样的代价换来的？在西方的社会，可以说每一个人对于物质享受比东方人优越很多啊。衣食住行的环境都不是东方一般居民
能够跟他相比的。他落不落呢？不见得。我好像是在92年还是93年，第一次回到祖国访问，这馆长我们一同去的，他回到他的家乡，他的亲戚朋友还很多。几乎隔了半个世纪才与家人见面。所以有个比较大型的宴会，我也参加了。我们从美国回到中国大陆。大陆的同胞对于美国人的生活非常羡慕啊。家家住的洋房，是家家都有彩电，他们那个时候还没有啊。家家都有汽车，所以非常羡慕啊。我跟他们说了老实话，我说美国人，你别看他那么样的富庶啊，其实他比不上你们的。他们听了就呆了。怎么会比不上我们呢？我就问一句话，我说你们在座的这些大众有好几十人呢，你们哪一个人呢是欠债过日子的负债过日子的？大家都看看，没有一个啊。我说你晓得美国人过什么生活？从出生就负债呀，死都还不清呐，哪里能比得上你们呢？你看你们每天放工之后，几个人在这个小街门口小凳子上坐下，在那里闲情逸致的聊天，喝一杯老酒，嚼一点花生，外国人享受不到这种闲情逸致啊。他们那个生活多紧张啊，天天去工作，为什么工作？还债了。我讲的是实话了。这个就是不懂得真的落啊。这个是西方文化跟中华文化不同的地方。感受不相同啊！唯独东方人的这闲情逸致，现在大家拼命向前看，错误了。真正的快乐并不是富有，不是物质上的富有，精神生活的满足啊，那是真正的快乐啊！我们中国人常讲啊，无债一身轻啊。然后你想想外国人，他们每一个人那个债务啊，那个压力多重啊，所以他们工作很勤劳。为什么呢？如果不勤奋工作，马上就失业了，那老板就不要他了。他必须拼命工作啊，他才有能力拿这个报酬去还债啊，房子贷款来的啊，像银行保险公司贷款来的啊，汽车贷款来的啊，乃至于家里所用的一切东西通通是贷款来的啊，没有一样东西不是贷款来的他的收入以美国状况
三分之一纳税，三分之一还债，剩下来自己可以支配的这三分之一，没有几个钱了。所以那个享受啊，所付出的代价太重了，得不偿失啊。我们中国古人有一句话说啊，富而苦不如贫而乐。这个话是很有学问，很有见地。苦乐两个字，几个人懂得？几个人认识呢？往往搞颠倒了，搞错误了，那就属于愚痴。第四种，那这是更高级一层，那不是凡夫。前面讲的这三种，凡夫有，第四种呢，凡夫没有了，断寿。断寿才是真正的乐啊！第五种叫无恼害啊，对于一切众生，决定没有恼害众生的念头，当然不会有恼害众生的行为呀。这个是出世间的圣人才有啊，那个是属于极静乐了。极静乐里面还有前身程度不同啊。对，今天时间到了，我们明天再会。